嘿呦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玩具开箱频道。Hello， 大家好。OK， 这一期呢，我们来开箱的是第5期的 Minions 玩具，7月28号的。OK， 首先呢，我们有这个 Jackhammer Kelvin， 这个是巧克力色包装。下一个我们有紫色包装的 Roller Skater Stuart。对，我先开这个棕色的。开出来呢就是一个玩偶，然后纸在里面就没了哈，空空的，没有 sticker。对，第一眼，然后我看到就是发现这边的手有沾到气呀，哇，这个瑕疵真的是太明显了，哇，左边也是有，而且挂不掉哎。这一个就是 Jackhammer Kelvin， 然后你看到 Kelvin 在握着一个 Jackhammer， 就是那种铺平马路、压马路的那种机器，这样子压的。OK， 他握着一个红紫色的 Jackhammer， 然后你压的时候可以听到一些声音。它的包装也是有写，你压下去的时候会有一个闪电声音啊。具体的操作就这样子压哦，没错，就是那么简单而已。这是第一个 Jackhammer。Next 我们有 Roller Skater 轮鞋 Stuart， 有2个部分，一个是它的鞋，轮鞋，还有一个这个就是 Stuart。看说明书嘞，我们是要把它们接起来，对吧？第一，把人偶和轮鞋接在一起。第二，人物就会向前滑行。首先我们就接在一起。然后这里面有一个 button 可以按哦，有一个按钮。哦，这个按钮是它的会弹出来哦。对，后面按钮一推，然后这个人就会弹出来。我自以为什么操作？然后下面有一个轮，你看轮鞋，这个是普通的轮子，它不是回力的。这比较搞笑，就是这个人会弹出来罢了。脚这样子哦，轮鞋很大双哦，比例不太对啊。他穿的是人的鞋吧？应该是这样的设计哦。OK， 然后这样子推着走。OK， 这期的开箱就是这样而已。左边我们有 Jackhammer Kelvin 和右边的是 Roller Skater Stuart。OK， 本期的开箱视频到此结束了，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们的收看。很快的，我们来到最后第2期的 Minions 玩具哦。下一个影片呢，我们就可以开箱最后1期的 Minions 玩具了。好了，想要看更多玩具开箱影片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你们去 subscribe 我的频道。嘿呦！
可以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子就不会错过我的每一个影片更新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